内力虚空，丹田无力。哼，你当真不会武功？身体还很差，经不住拷打呢。可你还本事在烽火堂面前丢尽了百川院的脸。你放心，我方多病是不会对没有武功的人下手的。你不是很能说吗？不是有很多关于佛比白蛇如何训练刑探的意见吗？跟我回百川院走一趟，我倒要看看你这3寸不烂之舌能不能逃得过百川院的牢狱之灾。小兄弟，这百川院就免了吧。其实呢，我也就是帮了个忙，收了5两银子出着，也罪不至此啊。再说了，这件事情我跟你好好解释一下。其实就是这个妙手空空，他这归西宫对吧？哼，没错啊。本少爷从来都不相信什么起死回生之事。那天我整整想了一整夜，你到底是如何搞的鬼？哼，终于让我想明白了。小兄弟，你还真有点东西啊！看不出来，你的见识也不少。如今这个归西宫啊，也就只剩一脉了，一般人是真看不出来。我聪明，我知道。跟我走。等等，小兄弟，既然你这么聪明的话，那一定很清楚什么事情对你是最有利的。如今这个灵山派的掌门已经被杀了，我可以帮你断案，帮你通过百川院的考核，让你爹娘也再无话讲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没有正式被录入百川院，对吗？要是百川院录入你了，那你应当有自己的行牌呀，是吧？又怎么会偷拿别人的呢？啊？下次啊，注意遮挡点。我上次见你的时候呢，你鞋袜干净整洁，可现在却蒙灰深沉。大少爷连茶水都不愿意将就的人，现如今几日都不更换鞋袜，想必你是囊中羞涩了吧？如今你又把自己的玉佩当了一些，可见你爹娘不支持你做刑探，所以你是偷偷的溜出来的。那百川院呢，向来对朝堂敬而远之，佛比白蛇又不会轻易的接纳你，于是你想了个办法，就和百川院佛比白蛇打了个赌，破几个案子再进这个百川院。灵山派掌门七窍登仙，也就是你的第一个案子了，所以你才来这里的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灵山派掌门被杀了？你也参与其中？你忘了，这灵山派掌门死的时候，我可在烽火堂那些人的手里啊。只不过呢，这灵山派的掌门之前呢，曾经向我买过一些补药，也就是补身体的那个药，一直拖欠我的银子又不给。你想一想，连5两银子都拖欠我的人，又怎么会舍得了这万贯家财去登仙呢？我看你现在也很窘迫，不如这样吧，我帮你破案，你放我走，如何？谢谢你提醒我。没错，这百川院确实尚未录取我，不如就拿你这个假神医来当投名状吧。哎，哼，我封住这2个穴，寻常人根本解不开。你休想要逃。至于这王掌门是不是被杀的，我自己会查，还轮不到你这个巧言令色的假神医替我帮忙。走走走，赶紧走！走！你连起死回生的不信，还信活人化金身，还魂成灵童啊？你再啰嗦，小心我点上你的哑穴。少爷，你可算把这个假神医给抓到了。小丫头，我从未说过自己是神医，又何来假神医之说？别理他，李二。周望福呢？哦，刚验过护贴和其他的，剩余符合的还有5个人呢。走，咱们快去看看吧。
嗯。诸位乡亲，各位教友，先师于本月初七蝉蜕登仙，留下真言，由灵童来继承灵山派，故此在今日举办这场灵山识童大会。为了以示公正，我们请来了阴山派马长老、鹤龟派杨掌门来见证。选出来的灵童将继承灵山派全部财产，包括3家分坛、400亩地，以及商铺12处。哇，旺福要是能分到这么多钱，那他就可以改名叫旺财了。鉴于师傅没有留下任何明鉴之法，所以下面请各位灵童上前，在师傅他老人家金身面前手敲玉磬，磕头请求明示。这如果被认定的灵童才有好处，那其他的灵童呢？危险！快停下来！快灭火！这边，来跑，快！这边，我们不是灵童，我们擅长作假，不选了。青山兄的法子是有些古怪，但这位小兄弟看着是唯一没有着火的，莫非他就是王道长显灵选中的灵童？这根本就不是什么显灵，这是一起人为的纵火案。你休得胡言乱语！这是我刚刚在玉磬里发现的火石，里面有引线，连着的是蒲团下的棉花，这才会着火。这个是有人故意事先弄好的机关，你们可有人知道此事啊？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些都是些不值钱的老物件，平时随意丢在库房，并无人看管。你们可曾见过什么可疑人等？没有。这个是磷粉呀，磷粉才会一点就着。哎，那不如先查查看看谁接触了这些孩子。既然你说这是纵火，那唯独偏偏只有你家小厮安然无恙。那现在看起来，你的嫌疑才是最大的。你知道我们家少爷是谁？在下多愁公子方多病，乃是百川院的刑探。我们刚到此地，也从未到过贵派，如何有时间和机会下手呢？既然这一时半会无法自证，不如给我们百川院一个机会，一定将此事查个水落石出。这位方少侠是百川院的人，我们自然信得过他。但是这位旺福有没有和外面勾结，很难说。他留下，等识童大会结束，查明真相，再把他交还给你。等等，此事还没有查清楚，你们还要继续吗？万一这暗中之人继续对孩子们动手，谁负责？公子有所不知，今日的灵山识童大会是掌门生前定下来的，我们灵山派不能一日无主啊！不行。哼，诸位莫急啊，我呢倒是有个主意，不知当不当讲。我听你们说来说去呢，无非就是因为这个王掌门没有留下如何检验灵童的方法，这才引出了乱子。那不如呢，让在下去和青山掌门聊一聊，弄清楚他的想法，不就好了吗？你胡说什么？我师父已经先去，你如何能跟死人对话？三师弟，阁下又是哪位？在下李莲花，不才略有一点神医之名。原来你就是那个将铁锹大侠起死回生的神医李莲花呀！哈，正是在下。
久闻大名，没想到在此处遇到了您这位圣手啊！你要干什么呀？你看，此事也并不简单，让我查出凶手，放我一马入怀。不行，你还是百川岳的刑探呢，你怎么一点良知都没有啊？啊？你看一看，你看看这些单纯的少年都被烧成什么样子了？你忍心看到他们在遭殃吗？再说了，你抓到一个凶手，都比抓一个假圣要得多呀。哼。如今这个青山掌门已经回天乏术了，在下呢懂得一点还魂之术。诸位要是信得过我的话，不知可否让我试一试？我们怎么知道你有没有装神弄鬼，假冒师傅旨意呢？休得对神医无礼！我们信得过你，就按李神医说的办吧。还有，请将掌门金身送回他生前屋内。我还需要他的一些随身之物，来施展我的还魂之术。两位，这就是我们掌门生前的住所。说说吧，你那什么死而复生的铁枭大侠和铁甲门少主，又是你耍了什么把戏？唉。这个铁枭大侠遇到仇家之后呢，不得已跳崖，被人误以为他已经死了，就把他埋在这个土里。你说这巧不巧？我路过的时候听到声音，于是呢就把他挖了出来。至于这个施文觉啊，这个人吧，一心想要考取功名，哼，却得不到家人支持。这个人就更有意思了，他假装自杀，可是呢被我看出来他是在演的，我也没有拆穿他。这两个人呢，自然就不会说出真相了。事情就是这样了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这就传开了。哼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你这所谓的名声，都是你招摇撞骗得来的吧？我只是眼力比别人好一点而已。一个人混江湖啊，总得有点长处。长处？你这叫什么长处？叫庄大运还差不多。你也别不服气，这运气呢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这话说的没错，有言在先，若我帮你这把，咱们就算两清了。那也得看看你能不能功过相抵。哎，你不是眼神好吗？咱们俩打个赌，看看谁先能查出他的死因。我不仅知道他是怎么死的，我还知道凶手是他3个徒弟和他管家中的一人。你凭什么？哎，你看啊，他这个手势眼熟吗？归西宫。不用探了。归西宫呢，最多撑3日，3日之后呢，需要在他的百会坛中穴上施上3针才可见效。此刻呢，都过去11日了。早就死透了。王金山施展归西宫假死，必须要找心腹之人将他唤醒。可那个人并没有为他施针，所以他就闭气而死了。难怪你说这凶手是那4个人之一。这种见不得光的秘法，必须要找身边最亲近的人相帮。而这灵山派当中，只有这4人是王金山身边最亲近的人。哼！你一眼就能看出来，只不过你使用过相同的招数罢了。我的话呢还没有说完。你没发现嘴唇的筋搏格外的厚吗？这是死前受伤了，所以凶手要用厚厚的筋搏掩盖住血迹。你把他背后的筋搏刮下来。
难道是五都长？你认得呀？这五都长是金元盟奔雷手星雷的成名绝技。10年前金元盟被灭，教中的大部分人都被百川院所抓，但还有些漏网之鱼。这星雷就是其中之一。没想到这么多年，竟然一直藏身在这。走吧，去掌门登仙的地方看看，或许啊，能找出其他的线索。为了破案。这天际堂呢，精于设计，你应该懂得也不少。这次我考考你啊，这大变活人的把戏是怎么唬人的？哼！此处有暗格。果然，当日奔雷手事先在石板下藏好一个金身，等王青山在众人面前入定假死之后，趁乱将这王青山沉入内阁，用金身替换。但你别忘了，这是在众目睽睽之下，就算那手脚再快，也逃不过几百双的眼睛啊！大家可都是亲眼看到掌门画的金身。铜镜、金粉，我知道了。还行啊，不算辜负百川月行探之名。哼。唉，可是我始终想不明白，这王青山为什么做这一出假成仙呢？来，看看。这不就是本《三字经》吗？有什么奇怪？你读《三字经》的时候多大呀？本少爷聪慧过人，3岁便熟读《三字经》，比我笨些的也就5、6岁吧。对啊，这王青山50有余了，怎么还会有本《三字经》呢？除非他有一个孩子，他想找的灵童不是16岁，而是6岁。这下就说通了，这灵山派不可娶妻生子，他若不想把门派的产业留给徒儿，而是留给6岁的私生子，便只能用这个法子。这个主意没准还是奔雷手给掌门出的，正好借此机会设法将那自己有关的孩子变为掌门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我们现在去哪儿？去和掌门聊一聊。你还指望那个死人给你答案啊？给你的那本书翻到有标记的那一页。小孩的签名，他既是私生子呢，不能跟他爹姓，那就只能跟他娘了。所以呢？所以啊，我有个计划，不知道天机堂少主做一个打破金箔，让死人变活的机关需要多久？过来。你果然是个老狐狸，承让，所以需要你这只小狐狸搭把手呀。